森林里有只老虎，饿着肚子，正在寻找食物。一只狐狸从它身边跑过，老虎跳起来扑过去，把狐狸抓住了。狡猾的狐狸眼珠一转，大声地对老虎说：“你不要命了？你可知道我是谁？我是老天爷派来管你们的。你敢吃我，看你有多大的胆子！大家好，我是高二牛，我今年7岁，我要给你们朗诵一首我自己写的诗，叫做《爱》。爱像妈妈的珍珠项链，数啊数，怎么数也数不到头。爱像大海，望啊望，怎么望也望不到边。爱像空气，它无处不在。爱像笑脸，它可以传染。爱就是自己的影子，它一直陪伴在我们的身边。谢谢大家。